卻飽食終日，無所事事。寡人心中想起一事，或許芈月可為寡人解懷。還記得四方館嗎？那些士子天天雄辯，很多都會寫成策論，有些優秀之作會送到宮裡來。可是遇上函谷關戰事，軍情緊急，這些策論都放在那兒蒙塵了。你若無事，可以去替寡人看看這些策論，挑選分解。而且這些策論諸子百家俱有，五花八門的理論相互攻擊，倒可讓你增長見識，辨別蠱惑之言。真的？寡人何時騙過你？芈月多謝老伯。為何要謝老伯？周有太任，善教文王，可謂良母；亦有一將輔佐武王，可謂賢婦。月兒不才，月小先賢，為夫君分憂，也為將來教導繼兒，增長見識。既然丫頭喜歡，就這麼定了。那此刻，我再為大王吹上一曲。好。开始吧。选好了，把它挂上去。是。以天為法，為方以矩。這是姑蘇唐記的策論，屬於墨家。把它分開放。是。哦，這位校尉，怎麼又是你？請問大王最近可有看我的策論？我說你這人是不是想當官想瘋了？日日來問。大王最近忙於軍務，哪有時間看你的策論？如果大王看了你的策論，賞識你，自會派人去找你。你跑到這宮門來糾纏有什麼用？不，在下不是想當官，在下真的有急事。這位校尉，麻煩你通報一聲。行了，我說你這策論才交上多久，就急成這樣？人家交上來1年半載沒回音也不急，都跟你這樣，這宮門不走人了。走。不是，這位校尉，我真的有急事，麻煩你通報一下。在下蘇秦，姓蘇名秦，東周人。我這次……快滾！你怎麼可以口吐髒字啊？我怎麼口吐髒字了？我說什麼了？快滾！发子，天晚了，不急在這一時，咱明日再來吧。不急，讓我看完這一卷。這天一黑，小公子就鬧着要找你，這會兒肯定連魁姑都勸不住了。我看完這一卷吧。這一卷是墨家駁儒家的言論，格外精彩。再過一會兒，大王就要回宮了。好了，走吧。是。姑姑，我回来了。你可算回来了。继儿呢？继儿一直哭着找你，奶娘好不容易才给哄睡了。我也是没辦法。我每日去承明殿讀這些策論，其實也是為繼兒讀的。為了將來
能夠幫基兒管理一方封地，學會如何開疆擴土、建功立業。等基兒長大了，會明白你這個當娘的一番苦心的。剛才夫人說到讀策論，倒是想起了木心今日說的一事。怎么了？木心出宮拜事回来，見到一位姓蘇的東周游士在和守門侍衛賭氣，大概是他向大王投了策論，所以隔三差五的就跑到宮門外追問大王看他策論的結果，反倒被侍衛嘲弄。說來也是好笑，難道他以為大王那樣悠閒，而天底下只有他一個游士在寫策論嗎？你不要笑話人家，保不定像他這樣的人當中就有未央吳起。假若一直得不到國君重視，他會一氣之下投向別國。哎，八子不正好在幫大王看策論嗎？那就看看他到底說了些什麼，到底是何事讓他這般急不可耐的。當兒百日時，芈月曾送他一個金鎖。下月嬴稷就滿2周歲了，這塊玉佩送他，應該也說得過去吧？這玉佩是王後出嫁時為後給的陪嫁之物，為何要給芈月？住嘴！你們要是再說出這樣的話來，這交房殿就留不住你們了。是芈月向大王成親，救了咱們的性命，做人要知恩圖報。出去外人面前提到芈月，更要恭恭敬敬的。王後，自從那個假和氏璧傷了芈月之後，王后也跟着受了連累。雖然後來還是還了王後的清白，但大王對王後仍舊冷了許多，1個月也來不了幾次，就算來了，也是幾句話一杯茶，轉眼人就到西片殿去了。眼下大王的眼裡只有芈月一人，長此以往，這後宮哪還有咱們的立足之地？王後，奴婢也是實在看不下去。王後今日賜芈月一個金釵，明日又賞她一塊玉佩的。可是那芈月呢？何曾對王後感恩過？今日也不常來請安了，說什麼大王讓她到承明殿去研讀策論。那承明殿是什麼地方？王後都不能隨便出入，怎麼倒成了芈月的書房？王後，奴婢實在是替您感到委屈和不值。人無遠慮，必有近憂。只爭這一時長短，哪有來日天地？這些日子，我把進宮後的諸事細細地想了一遍。我是楚國的嫡公主，嫁到秦國為一國之後，但萬事都不如那芈月伶俐周到。芈月能的，我不能，所以種種困頓怨不得別人。你們都起來吧。